哎，妈，我来接宝珠了。好啊，好好好好。好，谢谢大家，走了。哎呀，这新郎官也不主动点，拉着手啊。走。哎呀，慢点慢点。新郎新娘出来了，别让让让让我让。新娘子漂亮吗？新郎官来了啊。你们白头到老啊！好好好，来来喝点儿。什么叫少喝？要多喝点儿，多喝点儿，高兴。感谢感谢，新婚快乐！东西不够就叫我啊，等我啊！哎哎，吃好啊！我先吃着啊，我们喝那桌。哎呀，恩惠八年啊！咱们高兴吗？啊？我又有希望了。来，好了，好了，好了，来，刘老杨，干了啊！新婚快乐啊！谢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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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白头到老，哎呀，敬酒了，丽丽姐，哎。志强，大喜的日子啊！我这馋酒就等着你敬。这杯酒我来敬你。丽丽姐，你是媒人，哪能忘了你啊？去东台对我不是。丽丽姐，志强，我俩一起敬你。好嘞，来来来，干了，干了。好，好，好酒量。丽丽姐，仗义啊！多吃一点啊！哎、你们多吃一点啊！我先过去。嗯，慢慢吃啊，丽姐啊。哎，好。哎，他是什么人呀？他可不是一般人。哦，回头我跟你讲。好。来了，新郎新娘来了啊！刘婶，哎，酒都买上了吗？买上了，买上了。大嫂，好的好的，来，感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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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好好，大嫂，大家都干了啊，干了。啊，都干了，多吃点啊。不是吃菜吃菜呀。嫂子，我敬你一杯酒。大嫂，您对志强的养育之恩，我们都不会忘的。大喜的日子不说这个，嫂子，祝你俩幸福啊。嫂子，给我。好了，去招呼客人吧。哎，志强，那桌还没敬呢。去去，那桌走。新郎新娘来敬酒了。多吃一点啊。好，好。哎，坐坐坐。不知道为了什么忧愁。哎，来，赶赶紧，给我回去。走，谁呀、啊、你？我谁有顺子？赶紧，别大街上撒酒疯。走，滚蛋！哎，我说你滚蛋，怎么回事你啊？滚蛋，滚蛋！怎么回事？哎，丽丽，
过来坐会儿。哎，累了吧？你看这婚结的，可真够热闹的。好了，他俩一结婚呢，我就什么都不想了。只要他俩能好好的过，比什么都强。想开了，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大嫂，我真佩服你。佩服我？嗯。别人做不到的事情，你做到了。丽丽，你知道我怎么想？志强能成家，我就算对得起老二家了。只要这个家不散，只要志强好好的，我对志刚啊也就有个交代了。我还能再计较自己那点得失？如果我再计较，那志强怎么办？志强也是被逼上梁山了。现在说这些话也没有用了。大嫂，你看，我这扯远了不是？哎，你看你累一天了，你赶紧睡吧，啊！今儿我先走，哎，改天我再过来。好，改天我们聊。哎，你也累了，这一天的。慢走啊，丽丽，谢谢你啊。走了。哎，这一天。是二叔大喜的日子，二叔和宝珠姐结婚了。我突然感觉到一阵心酸，我多么希望父亲的身影，哥哥的身影能在这时候走来，哪怕是一瞬间，我也会告诉他们，二叔成家了，我们都在为他祝福。你说，怎么回事？媳妇，真是你抽什么风啊？抽什么风？你当我傻呀你？你不是告诉我怀孕了吗？怎么是大姑娘？我哪知道啊？你哪知道？你不知道是吧？好，我知道。我告诉你，根本就没怀孕，你骗我！志强，你听我说。我还听你说？你骗我！我更远。志强，
小哥，我。这墙有酒吗？怎么了这是？你让我进去吧，我没别的地方去。你说说，这大喜的日子就闹腾成这样。宝珠啊，千错万错，你不该这么骗志强。结婚不是过家家，志强他也不是傻子。你说你骗得了一时，你骗得了一世吗？你是头一天晚上你就露馅了。宝珠，我不得不说你几句，轻了重了的，你多担待。你说结婚图什么？不就图个幸福吗？可你就是为了图得到这个人，别的什么都不管，哪怕骗也把他骗到手。可你想过没有，你骗的这个人是谁呀？是志强。你从小一起跟他长大，你不知道他呀？他最不能容忍的就是别人骗他。你可倒好，撒了个弥天大谎。你知道你把他害得多苦吗？他一心就想着承担责任，什么都不顾了。可最后呢，你这根本就没怀上。你让他脸往哪儿搁呀？一个大男人丢人丢到家了。嫂子，是我错了。你说结婚的头一天就这样，那往后的日子，你想过吗？我加倍偿还。有些东西是还不起的。这事儿啊，是宝珠的不对。何止不对啊，他等于杀了我一回。你说他怎么会想出这么一招来呢？我哪知道啊！本来我打算的好好的，跟我嫂子过日子，我把这个家给扛起来，给撑起来。可半路杀出个宝珠来，你说他把这个事儿弄成这样，你说不诚心恶心我吗？那你嫂子怎么说？我都没脸见他。我从广州回来，我嫂子就等这一天呢。我看他那样啊，我都心疼他。你也知道，我能把我嫂子说动心了，能让他答应我，多不容易啊！等了多长时间呢？可你说宝珠他把这事儿弄的，你不让人恶心吗？我理解，搁谁谁心里都难受。行了行了，别喝了，都出这么大事儿了，你想想怎么办？什么怎么办？休了他。刚结婚就离啊？离？谁不离谁孙子。